所周知，亚瑟最难对线的英雄是老夫子。是有个英雄呢，对线起来比老夫子还要难打。他可以把这个百川铭文的一个亚瑟呢吊在防御塔上面呢，噼里啪啦的乱揍。一起来看一下移动泉水流亚瑟能不能和这个蒙恬呢一战。是巅峰赛1740分的一个对局啊，出装铭文放在视频的最后。首先看阵容，我方的一个发育路老夫子。这是一把双边的一个阵容，而我对线的是蒙恬，老夫子对线的是后羿。开局二话不说，先去清理兵线，升到2级再说。可以看到我方法师标记了一下，对方的法师呢肯定是上来了，这里呢先不管了，先往回撤吧。不得不说啊，这个亚瑟打蒙恬是非常难打的。蒙恬这英雄啊，蓄力当中免控，而且呢是吧还能回血，重点是那个免伤。这里看一下高渐离呢是上来了，我们在这里继续蹲一下。蒙恬的一个新皮肤啊，和我亚瑟这个皮肤有点像呀。那么亚瑟这个皮肤呢就比较帅了，蒙恬呢似乎好像就有点像那个单脚鸡，丑了一点点呀。肉装亚瑟呢跟这个百川亚瑟呢还是有一定的区别的，最起码不会被这个蒙恬呢吊在这个防御塔上面来打。单挑来说啊，可能就是我打不死他，他打不死我。打蒙恬你一定要绕到他身后去打，他正面呢是有个免伤的，所以绕到他后面去打呢就没有这个免伤了。但不得不说，亚瑟呢想要带走这个蒙恬太困难了。现在的蒙恬呢，他的一个方向转换是特别的快。这里呢，我也只能是等待队友过来，才能把对方的一个蒙恬给带走了。清兵线呢也不用怕，这蒙恬一套技能下来呢，我们不至于说被他给打残，对吧？好了，我们现在呢继续清理兵线，我方打野过来了。蒙恬4级以前呢就已经非常的肉了，所以啊，趁着他4级以前呢，先给他一套技能吧，这样子都没有把他带走。就是说这个蒙恬呢有多肉啊？我觉得这坦度得削一下吧。那么现在呢，蒙恬回到塔下，不断的 A 这个兵线呢，也恢复了一定血量。我方不知去向呢，直接越了2座塔，带走对方蒙恬。那这一波的话，总的来说啊，不亏赚了。那么现在可以看到高渐离又跑上来了。这个高渐离呢，也是来这个上路2次了。我发现这个高渐离呢，对亚瑟呢是有想法的。下路放着2打2，他不去抓。在上路啊，尽可能保证不送，其实已经足够了。对线蒙恬就是这样子，蒙恬的前中期其实很强的，所以不要让他单杀，让他发育起来。那么打到后期的时候，蒙恬的作用性就变得比较小了。现在呢，摊下草，然后把兵线处理掉。这蒙恬呢上来呢，直接给我个2技能，这大招他也是舍得放呀。现在就被他吊打了，就只能往回撤了。李白又跑过来了，但凡他大招放晚一点，我可能已经被他们2个毒打。那么继续消耗这个蒙恬，不知道小伙伴们碰到蒙恬的时候啊，你们会选择什么样的出装和铭文？选择百川还是选择这个双血流亚瑟？所以你碰到了蒙恬，你也只能用我这一套亚瑟最肉的出装去打这个蒙恬。找到机会的话，就去中路支援一下也是可以的。其实啊，我打这个蒙恬用这一套出装不是那么害怕的，绕到他身后去，出个红莲斗篷继续消耗他。那也不见得蒙恬在我身上拿到太多的一个优势。现在蹲草拿个河蟹，其实这一局呢，双方打的都是比较保守的，就是我方的一个不知去向，比较喜欢带节奏啊。我们这个阵容啊，越打到后期越乏力啊，因为没有射手，没有人拆塔，所以这一局呢，就不要抱着这个必胜的一个信念了。但是呢，要好好打，上来呢直接给这个蒙恬一套技能，他开个大招我就无力了。打不动就只能往回撤了。虽然这蒙恬呢血量不是特别好啊，但没办法呀，我这斩杀呢就是带不走他，你说气不气人？所以啊，碰到蒙恬还是要往回撤一撤啊，就是慢慢消耗，你不要越的太多。防御塔是你最好的护盾，打不过就往回跑。复活之后清理兵线，鞋子呢也做出来了。我想吧，刚刚伤害缺了那么一点点，做个秘法鞋吧。大招是打的法术百分比伤害，所以啊，这个大招的一个输出增加了之后呢，就可以打出一定的伤害嘛。这里一个大招，支援带走对方的李白，节奏呢，开局是顺风开局啊，9比1的一个顺风开局。中路是吧？拿到优势我们就回到上路继续清理兵线。对线蒙恬的话，要是想要单杀蒙恬，你就放弃这种想法吧。除非这蒙恬不会玩，那不用说了。那么现在我们继续等待这个兵线刷新。好家伙，这蒙恬呢做了一个暗夜小甲，
那不相当于抵消了我的一个秘法鞋了吗？那整的我不是又尴尬起来了，又打不动他了。但是我想着我身上有个红 buff， 那打这个蒙恬还是有机会的。我方打野也过来了，大招接斩杀，依旧带不走对方的一个蒙恬。说现在打个蒙恬怎么就那么的困难，对不对？我就是跟老夫子打，队友过来帮忙也能抬走个老夫子，对吧？那开局到现在好几波了，都是差一点点带走这个蒙恬，就打得来气，容易上头。现在呢，兵线也刷新了，在这里继续等待一下，等着蒙恬先出来，然后打他背后就好了。我们这里呢也没有大招，也没有斩杀，哎，很可惜啊，这斩杀线到了呀，我们一刀。注意啊，这蒙恬呢到了斩杀线呢，他是不敢出来的。但凡有个斩杀的话，大招接斩杀还是能带走这蒙恬的。但是没有这个机会啊，选择这个草丛绕一绕吧，希望这里呢能带走这个蒙恬吧。这里一刀一二技能。还想着这一把能单杀一下这个蒙恬吧，结果呢，对方的一个高渐离上来就一个大招，吃了2个血包一个大招呢，反手啊想要带走对方的一个高渐离，跟他1换1的，属实还是高估了自己，只能眼睁睁啊看着这个防御塔被拆掉了。复活之后上路兵线处理掉，哎，上路防御塔没了就没了吧。既然没了，那就不用管这个上路线了。等这个上路线快到2塔的时候，我们再去清理兵线，多支援队友吧。这一波先上去开团，上来就吃了对方4个大招，这我就吐了呀！复活之后啊，还是把这个兵线处理掉。虽然我逆风了，但队友没有逆风呀。虽然中路1塔被拆掉了，上路1塔被拆掉了，对方1座防御塔都没有被拆掉，前期的顺风也没能拆掉对方的防御塔。现在呢，到了一个中后期了，上路呢没有防御塔，蒙恬也开始游走了。这里呢，我先绕后给上一刀，然后往回撤一撤了。虽然是被带走了3次啊，都是小问题啊。很多人啊说这一个出装呢，它不能打逆风局。如果你说亚瑟怎么打逆风局，那全肉亚瑟是最好的选择呀。打不过的英雄，你全肉就可以了。当然，你说依赖队友的话，那什么样的出装它不依赖队友啊？但逆风局的话，亚瑟出肉一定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注意这一波啊，先蹲一下这个高渐离上来呢，一套技能配合队友先带走这个高渐离再说啊。这老六老是来抓我，现在呢也是解气了。这里呢盯着对方蒙恬打，我在前排扛伤，队友在后面打输出啊。这一波呢血赚不亏啊，我拿下2连击破，这个雷震子拿下3连决胜。那这一波直接打了一个2换5，团灭了对手，然后的话拆对方的一个中路防御塔。我这一套出装呢，因为做了这个永夜守护加这个不死鸟之眼，那么就可以形成一个物理防御和法术防御双防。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扛下对方不少的一个输出，让队友在后面打输出就可以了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拿到了一点点优势，直接破了对方中路2座防御塔。优势嘛，都是一点点累积起来的。那么这时候呢，我们再把这个兵线处理掉啊。这一局呢，只要搞定了对方的一个后羿，其他都是小问题，你觉得呢？那么现在啊，队友要开这个主宰，我们要去看一下对方有没有站在这个草丛啊。主要啊，这条主宰不，哪怕是不打，都不能让对手呢给抢了。这里也中了后羿一个大鸟，先往回撤一撤啊。队友还想要拿这条主宰啊，蒙恬也是冲出来了，我在这里扛伤啊。队友拿下了这个主宰，我继续扛。这一波我是没有办法的，哪怕我一直在回血。但所有的技能和输出都给到了我，那剩下的就看队友能不能打开节奏了。对方的技能都交了呀，中路呢打起来了，对吧？我们来看一下队友呢是怎么打起来的。我们也是刚复活啊，注意一下，这里呢是3打4，钟馗啊带走了对方盾3，老夫子啊第一时间跑去偷对方的一个高地塔，雷震子和钟馗呢被带走了，我过来干扰一下，给这个老夫子创造时间，继续让他推这个高地塔。高渐离状态跑了，李白呢打我呢又跟刮痧一样，过来画个圈圈，他还是跑了。我方不知去向过来了，一扇子呢减速，我一刀沉默，配合这个不知去向带走了对方李白。那么节奏就这样子好起来了。虽然暴君没了，但是带走了对方李白和盾3，而且呢拆掉了对方高地塔，这正是我们需要的呀。因为我们这个阵容啊，现在不推掉对方一座高地塔的话，越到后期我们越困难。等对方后羿发育起来呢，想要推他的一个高地塔，简直是痴人说梦。所以现在呢，推掉了对方的高地塔，基本上呢，这一把呢就没有那么惧怕这个后羿了。
团战先切后羿和高渐离，剩下的刮痧英雄呢就不用太害怕了。特别是蒙恬，越到后期他越乏力，虽然很肉，但是呢他的一个输出呢完全打不动亚瑟和老夫子呀。下路的防御塔呢先拆掉，拆完之后呢去支援队友。注意一下，对方3人在中路，蒙恬1个人在上路。这时候来看一下能不能抓对方的一个蒙恬，我选择绕后。想要选择绕后的，对方支援都赶来了，盾山呢也是过来了，这里先撤退就好了。那么注意老夫子还在带这个中路线，现在要多看队友的一个位置啊。我们这套出装呢，随时随地啊上去吃技能就可以了。盾山开大招躲了这个钟馗的钩子啊，这一波呢，对方高渐离开大招没办法进场呀，只能卖队友了。我和老夫子还有不知去向啊，都不敢发起进攻。那这一波的话，只能先选择这个撤退啊。打着打着又有点小逆风了，老夫子直接去断兵线。这老夫子是个老六了，非常的会玩了。那到了后期的话，蒙恬呢打我呢就不痛不痒了，就不像前中期那样子啊，打我痛的不得了啊。面对蒙恬还有这个盾山，哎，不用怕他。老夫子把兵线断了，这时候呢。还是要先撤退了，因为刚刚啊老夫子吸引了3个人啊，所以我敢跟对方2个人去打。最起码蒙恬呢是带不走我的，后羿也过来了，他们准备拆这个中路2塔了。我和不知去向呢，只能是放掉这座2塔，等队友复活了。那么队友呢现在也是复活了，看一下能不能打起来啊？注意我上来先给上一刀，盾山想要爆我的同时啊，钟馗把他拉到塔下，我一个斩杀完成收割。那对方忍不起了，现在呢对方没有前排。后羿肯定是提款机的啊，蒙恬虽然是个前排，但我们完全可以绕过他，因为这个英雄呢是比较笨重的，正面1v1的话，这个蒙恬是占据绝大数优势的，但是打团的话，他就没那么好使了。我们先把这个上路的一个兵线处理掉，看一下要不要开这个主宰。队友呢在中路蹲点，我呢直接来到这个河道探探草，没关系。看到了蒙恬啊出来了，李白也出来了。我来到这个草丛啊，看到后羿还有高渐离都在这个上路。我放雷阵子啊，二话不说，大招开起来，直接飞上去，然后我一刀沉默带走对方后羿。这一波呢一个大招，然后再配合队友呢打了对方一个小团灭。带走对方的一个蒙恬，还有高渐离啊，盾山和李白，那这2个英雄就不用怕呀。特别是盾山这个英雄，没有队友的话，他是一点作用性都没有的。这里配合队友呢，带走了盾山，打了对方一个小团灭。你看一下，剩下李白1个人了，上来呢，直接给他一刀沉默就好了。哎，这钟馗勾得很准。这里配合队友呢，送走李白团灭的对手啊，兵线呢也快到了，直接扛塔就好了。再拖下去啊，这一把可能就打不过了。然后啊，碰到这个蒙恬啊，你还是要用我这一套出装，先别管打不打得过，先别让他吊打，这样子才有机会创造机会拿下比赛的胜利啊！感谢小伙伴们的一个观看啊！那么本期的一个出装铭文呢，就放在视频的最后了，有需要的小伙伴们记得收藏转发一下哦。虽然一开始打的不是特别好，但是呢，蒙恬没有完全吊打亚瑟，你觉得呢？